你儿子叫金灿灿吧？我跟他玩。妈，我花儿啊，俺搁家呢，孩儿呢，这孩儿听你话呗。灿灿呢？灿灿是妈妈呀，你搁家听没听老话啊？灿灿，跟妈妈说话呀，孩儿。说话呀，嗯，说话。警察叔叔说你干坏事了，要抓你。你是坏人，不跟你说话。你这孩子怎么的呀？你，嗯，妈，孩儿小不懂事，不仅撒了谎，别打他，妈别打他。没有什么事儿吗？别瞎操心了，我再等两天。
清楚话。你儿子叫金灿灿吧？莫干多尔。没事，没事。